大家好，今天教大家折一只飞翔的小鸟。首先准备2张一样大的正方形彩纸，选一张两边进行对折，再这样对折，打开，这边角沿中线对折，翻过来，这边角同样方式折，从中间撑开，两边角这样对折到一起。开口这端把这个角向上对折1厘米左右，再沿折痕折到里面。这个角向后对折1点，另外2个角也同样方式折1点。折成这样，把这里涂上胶，拿一张黄色纸粘在这里，这里再粘一下，翻过来，用剪刀沿红色边剪下来，翻过来，嘴巴这里画一条直线，头部就折好了。另一张纸两角进行对折，再这样对折，打开，这边角沿中线向上对折，打开，再沿中线向下对折，再打开，把这个角对折一直捏到折痕处，折成这样。这边也同样方式折。再这样对折，这端向上，把这个角向左边折，再这样斜着向上折，翻过来，这边同样方式折。这个角用胶涂一下，把这个角插到这个位置，贴上眼睛，这样一只会飞的小鸟就折好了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